你还别说，解放枸杞原厂这个轮胎挺耐磨的，就这个品牌阿特拉斯，很多人没听过。你看跑了15万公里，轮胎警戒线在这儿，这个胎面的厚度，我感觉才磨了一半。正常跑的话，你可能运气好还能再跑15万公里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最近前手8的销量跟我想的不一样啊，比6.8米好卖的太多了。我也搞不懂啊，但是现在像 GH6 这种20年、21年的车，基本上都卖的差不多，还剩一个23年的解放 J7，1年半的车。你们说都买这么好的车了，上一任车主为啥啥都没装呢？驻车空调这车没有，发电机那就更不用讲了，也是没有的，然后采暖也没有，所以就基本上还是一个素车的状态，只是说货箱用了一下，然后装了个水箱而已。不过这些东西呢，属于锦上添花啊，因为带了空调，带了发电机，这个车的价格肯定是比这种啥都不带的要稍微贵一点点。这个都是一样的，不可能说带了东西还卖一样的价嘛，对吧？所以车况才是最重要的，车况好比什么都强。配置简单说一下，解放460马力的发动机，配一个手动挡，前面4条轮胎呢全部都是新换的，你们看这个状态就能看得出来，这是新轮胎，前桥包括后桥都是免维护的。然后后面的这8条轮胎呢，就还是原厂的阿特拉斯轮胎的花纹，反正只跑了15万公里嘛，我觉得只用了一半，你们自己可以现场来感受一下，反正还可以再用一段时间。水罐容量做的不大，因为之前不是跑山区的车，反正要跑云贵川，这个水罐肯定是不够的，这是铝合金的材质，想要大水罐的话，可以再往前面再改一改。最后我们再上车里面简单看一下吧。这个车其实主要就是把主驾驶和副驾驶的座椅稍微改了一下，重新包了一下皮。这个方向盘一买来就包了起来，现在里面这个地方就还是一个原厂的状态。等会儿把这个拆掉，就能够还原它原厂那种质感了。你们说啊，买个新车把方向盘包起来，到卖车自己没有摸过几把，这有意思吗？反正这车就这样。大家如果对这个车有什么疑问的话，可以直接私信我就行了。然后枸杞呢就这一个。解放460的潍柴 GH6，还有一台正在洗车，等车子洗完了，我再给大家拍一期视频吧。